大家快看，赛罗奥特曼又来参加闯关挑战了。原来是贝利亚抓走了小赛罗、小格力乔还有小迪迦，而且贝利亚还派出了可怕的怪兽把守关卡。赛罗奥特曼必须闯关成功，并且打败这些怪兽，才能拯救被抓走的小奥特曼。赛罗奥特曼加油！一定要打败这些怪兽。赛罗来到了第二关，第二关要驾驶汽车飞越赛道，赛罗奥特曼一定要小心。赛罗选择了一辆墨绿色的赛车，开始闯关。赛罗加油！前方是一段连续的下坡，而且在赛道上还有很多的障碍物，赛罗必须躲开这些障碍物。糟糕，赛罗奥特曼没有控制好车速，导致车子失控翻了过去。不过没关系，赛罗奥特曼通过调整方向，使车子翻了过来。虽然车子因为撞击受到了很严重的损坏，好在车子还可以继续行驶，并不影响闯关比赛。赛罗奥特曼在飞越赛道的时候，被足球组成的墙壁遮挡了视线，以至于撞到了墙上。不过赛罗奥特曼的这辆赛车非常的坚固，车子重新驶入赛道。请大家跟随我继续观看这场精彩的闯关比赛。这是一条接近于垂直的圆形管道，赛罗奥特曼没有控制好方向，导致车子倒了过来。赛车的后方遭受了猛烈的碰撞，不过赛罗奥特曼总算到达了最后一关。这一关要驾驶直升机通过空中的圆形大轮胎，在轮胎的中间还站着一个可怕的音响人怪兽，千万不要接触到他们，不然就会遭到他们的攻击。赛罗奥特曼加油，一定要通过最后一关。赛罗终于通过了所有的圆形大轮胎，只要平稳降落到下方的平台，就完成了今天的闯关挑战。赛罗奥特曼加油，一定要到达终点，打败怪兽。直升机的降落非常难控制，赛罗奥特曼直接就撞到了地面上，险些飞出赛道。幸好赛罗奥特曼及时从驾驶舱跳了出来，终于赛罗奥特曼完成了闯关挑战。接下来只要打败这些怪兽，就可以救出被抓走的小奥特曼们。赛罗变身成为黄金无限赛罗形态，对着怪兽释放出猛烈的攻击，很快便打败了所有的怪兽。恭喜赛罗奥特曼成功打败怪兽，救出小奥特曼们。小伙伴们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，我们下集再见。